要上台哦，我是坐在台下哦。椅子没摆台上，所以不算上台。阿扁神逻辑就是制定台中监狱不会开拔，北上举办新书发表会，还亲自示范自己手抖多严重。为什么这么阿哥足侪人咧讲我阿扁的手，你准这是真香的？这是假的，拜托市长啊，你我见证一下，啊，这是要哪假的啦？整条右手臂整整举了五分钟，阿扁依然中气充沛，毫不显累，只是前一刻才手抖到无法自拔，后一秒却化身超级巨星碧落为粉丝签名。这时候的手抖症难不倒阿扁。对啦，我也觉得手抖是真的，老师，为什么？因为只要灯一开他就抖了，然后只要媒体镜头啊、摄影机啊、camera 咔咔咔咔咔，他手就开始抖了。我跟你讲，那灯一关起来或者是镜头没照，会不会抖？我不晓得。拉拢独派拼选举的台北市长柯文哲也现身力挺，涉扁议题说要用政治解决。甚至还喉咙卡卡，一度哽咽。那个，等一下，让我冷静一下，让我冷静一下。对于这种重大贪污，台湾人民是没有办法忍受的，所以我个人是反对特赦的。韩国瑜表态拒绝赦扁，蓝营同样想选总统的周习伟，甚至主张把阿扁关回去。一个陈水扁，保外就医。可以在外面出书，再加上一个台北市那个整天不务正业的柯文哲，还要去蹭陈水扁，我们中华民国到底怎么回事？周习伟认为应该取消陈水扁保外就医资格，还发起联署关扁活动，痛批最好的演员、最大的骗子，别再演戏。记者张鹏光，SNG小组台北报道。